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的小森林之旅。首先介绍一下我们的小伙伴，左边的是东君，大家好，这是东君。右边的是期末，嘿，这里是期末。好的，我们现在在这个什么门口啊？这好像是我们的铁匠，我们的铁匠铺。对，铁匠铺一直很简陋，没有给它装饰一下。不能让他们过着这么简陋的生活。是啊，冬天这么冷，都没有窗户，太惨了。哇，这么多任务，看着就好冷，就赶紧想办法把它们布置的温馨一点，稍微布置一下。走吧，布置一下。好，我去看一下那个装饰工作台里面有什么。那我就来装窗户吧。我要给他们的那个门口的那个壁炉那儿放个岩浆。岩浆，再做一个铁针。我们家里的桶呢？桶，我这里有一个，正好有一桶岩浆。哦，那刚好。然后铁针怎么做来着？要铁块，然后铁锭。他那边有个任务要铁针，给2个硬币。不给他，不给他。不要，放他外面好了。对啊，铁这么贵的铁针也很贵。要3个铁块，我们家是。有2个，做一个铁块。OK， 窗户已经装好了，给他们装个灯吧。可以。好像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拿的，感觉我也觉得。关于铁匠的东西好少好少。对啊，随便弄一点吧。我先去那个小屋子里放张桌子，还有放些凳子，还有一个旗。好的，哪个小屋子啊？多大？那个矮人小山洞屋子吗？对。好的。放这儿吧。看一看，嘿嘿。哦，可以下棋耶。对呀，可以下棋。好棒棒哦！正好这个屋子里面就是有2个人。有2个人。这是什么？国际象棋吗？应该是。国际象棋，好厉害哦！我也不会下，其实我不会下，好像有什么国王、王后什么的。可以，我还拿了一个金像，哎呀，怎么这么小的？啊，金像，看看。对，就是可以给你们看一下，放出来，就这么小一个。哦，好小哦！本来还想说，是不是很大一个可以放在他的门口，但是这么小一个的，只能放桌子上会比较好吧？那我把这边，哎呀，没有木头。这边改一下，改成一个小小的前台的样子。哎，这是谁已经挂上了这个圣诞节的那个装饰了？圣诞节的树，是我。圣诞节将近了，还给他们装了一个吊灯，非常的豪华。我来看看，来，这里。哎呀，这有个北极熊，好可爱哟！什么东西？哎呦，你挖了什么？我把房子给挖漏了。这填回去了。哇，这里好多吃的，好棒啊！对呀，超多。把全部带走。哎呀，包也满了，带走。垃圾丢掉。等会儿，哎呀，等会儿可以，我们还有个小餐厅。是的，我们今天的重点，小餐厅哦。重点是那个小餐厅。可以。想把他家的房子都拆掉，已经在拆了。已经在拆家了。蛋糕是带不走的吼。好旧，蛋糕带不走，只能吃掉。可以在那儿吃掉。刚刚还用精准稿的试过了。做不饿，先回家了。先回家。哎，那这个小屋里面还可以放什么？你们觉得？感觉也没什么放的，要不然铺点地毯吧。冬天这么冷，踩在草地上。对。哎，但是铁匠的铺那边铺地毯会不会烧着？不吧？不吧？我把这个，哎，这儿有个铁针呐，我还以为没有铁针，我才做一个铁针。原来是我们有铁针的。对啊。啊，我身上一堆吃的，我把它放在这个箱子里去。有点堵路，就这样吧，感觉还行。就这样子吧。桌上给你放个啤酒。好，就这样子。哎，那个芭比复活了。在录制之前召唤了一个村民，想把他们升级成那个厨师什么的，结果一不小心就把他给弄死了。那这边算是 OK 了吧？铁匠铺这边。
浆铺这边就只能这样子，好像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放了。好的，先把这个村民带过去，跟我走。那我觉得可以餐厅瞧一瞧，睡一觉，等待明天的到来去装饰餐厅了。好，那就先睡一觉吧。我先睡为敬。我也来了，我也来了。OK， 天亮了。天亮了。先去我们的餐厅瞅一眼。对，让他跟我走，跟我走，村民。走呀。村民他出不来。为什么嘞？这个门有问题。这个门有毒，很有毒。好，走出来了。好，走吧走吧，去那个餐厅。我们的粉嫩嫩的小餐厅。嘿，村民哦，在这儿呢。这个村民是个吃货，他手里还拿着一个苹果，这么爱吃，正好适合当厨师。哇，这边羊泛滥了，超多羊。是的，羊泛滥了，可怕。从这个窗户进来了。跳窗。这两个是厨师助手，他也需要升级成厨师助手。哇哦，设为家。可以吗？我们没有做门，也没有做窗。这样，我回去拿玻璃跟门。哦，知道了。这样可以吗？可以呀。或者说用更好看一点的门都行。还是浅色的吧，因为它的屋顶啊，那个什么那个栅栏都是。觉得这样也挺好看的。都是白桦木的。这样也挺好看的。是。这边竟然没有工作台。哦，我竟然没有木头。你们看这个铁匠的这个放那里行不行啊？我等会儿给你带木头过来。铁匠的。好的。你还在弄铁匠吗？我之前那个牌子还没有放上去，你看一下行吗？瞬移大法好。我来看一下好。OK， 先放这儿吧。我要把玻璃做成玻璃板。拿一些铜币跟银币，然后升级成那个需要的是小麦，还有生鸡肉。我们家的生鸡肉呢？没有吗？被我们吃掉了吗？3个。正好帮我带。你要3个是吧？对啊。哦，那就没有多了。我说要是有多的话，帮我带一个。你要吃吗？还是怎么样？剩下3个了，应该是我们之前玩有个任务mod的时候把它做成鸡肉串了。好吧。这里面我觉得这边可以弄成。哎呀，我又忘了带木头过来了，这很尴尬。我回去拿，我来拿，我在家里。那个安木的木板。安木。要安木的吗？粉色的是吗？我这是在哪儿啊？完了，在一个矿洞里面。玩坏了。完了，这是哪里啊？他好像把我顺到了地底下的矿洞里。这就很尴尬了。你能不能顺回去啊？我试一下。No， 回不去。上来了，吓死了。太好了，不行，包满了。OK， 再做桌子。多少个甘蔗了？够了。OK， 做好小桌子了吗？做好了。那东君，你那些厨房用品呢？不过好像不是很够哎。弄。没关系，我们可以做多种。我刚拿过来。好。来了。这边的话。甜点是这样吗？完成。来，跟我走。跟你走。哇，这个 VIP 专注啊！话说去吃饭，我就喜欢窗边的座位。我也喜欢。特别棒。OK。好高档的感觉。对啊，所以很复杂，做了很久。我还没看过这个甜点是可以换是吗？给他们。这里可以交易胡萝卜蛋糕，东君的最爱。苹果糖、奶油玉米、巧克力香蕉、橘子罐头、草莓冰淇淋、蜂蜜茶。这蜂蜜茶好可爱啊，长得。我的天！菠萝糖、
蜜瓜冰饿淇淋。死了啦！啊，什么西瓜冰淇淋吧，就是蜜瓜冰淇淋。蜜瓜，哈密瓜吧。冰棍。哇，这些东西都，哇，要换这种东西我得跑死。但是找那个水果的，就是森林小屋里面的那两个。还有美乃滋是找那个牧场的。等会儿一起换吧。好的，好的，我这边已经把这些门那个什么门都弄好了吗？我的铃铛呢？哦，找到了。我这边把小桌子搬到户外了，户外也很好。哎，怎么不会响了呀？是关掉没开声音吗？可能是吧。我来看一下。哦，对，我把声音关了。好，现在有声音了。有的。这边的话是想做一下那种这样单人的吧台算是吧。把椅子放上来。椅子。毕竟所有的人都是和有朋友一起。哇，这么说好孤单。这边也放点桌子。我户外还有一个豪华的餐桌。户外哪里？这里。哪里？这里。好远啊！远离城市的喧嚣。豪华呀！豪华。那我还有一些吃的可以放在这个桌子上。看一下。有盘子什么的吗？我拿的是那个。盘子上可以放东西的吗？可以。哇，看起来也太美味了吧！真好。那我们我还有一个，那我们餐厅装饰好了，去弄点吃的。对，这还有个蛋糕，好想放上去哦。菜单在厨房的上面那个地方可以挂一些展示框是吧？展示框。好，对。凳子放上去。我可以在这放个蛋糕吗？可以。当然可以。还有一些多余我刚刚明明有做展示框啊，我又忘记掉了。把它放。哇，这个椅子好像那种套娃的那种效果，那种欧式的感觉。套娃是什么鬼？就那种俄罗斯套娃，就是越往里面越小只的那种。可以哦。好，这边感觉黑黑的。可以换一些食物来摆在这儿。对称了没啊？我怎么感觉我没对称啊？应该是对称的。应该是对称的吧？我这里有一些东西，我觉得可以放上去。你们有食物吗？之前在女巫小屋里拿到，这有个寿司。还有什么？我要不要跟他们换一些食物？可以呀。可以。可是这个换食物好麻烦，感觉要跑好远。苹果糖。鸡汤。看一下，需要胡萝卜。我这里有一个心灵鸡汤。谁有胡萝卜吗？我没有哎，冬季我觉得冬季应该会有吧。我有胡萝卜，果然吧。好，给我一根胡萝卜，可以一根，对。丢下来了。我这里放了一个葡萄甜甜圈，一碗鸡汤，哇哦，还有一杯伏特加，这么多，超赞的，超棒棒。看看，我可以换一个胡萝卜蛋糕，可以放出来那种吗？还是怎么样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是想把它放在展示框里。实用有它助手都是一些材料什么的，可以放出来的。来看一下我们的小小的厨房，哇哦，不错，不能放哎，就是有点黑。展示框上可以放。哎，这胡萝卜蛋糕好像一个钟啊，是吗？非常的像一个钟，像一个钟。你们可以看一下。钟，这么神奇的吗？哎呦，出不去了。对，它那个胡萝卜在中间，很像一个指针。嘿，对哦，但是长得好好看哦。没错，挺好的，挺好的。你们身上还有什么吃的吗？都可以摆上去。我看一下，我家里好像我觉得有上一次换的那些水果。我觉得2排都可以摆满嘛。我身上有黑莓、树莓、蓝莓、葡萄、烤马铃薯、香肠。这个就算了吧。最好是那种像菜市那种成品的那种东西。辣味香肠。
怪怪的。你们还有展示框吗？不够好。你们展示框还有吗？没有。那我来做吧，差几个呀？5个还是4个？香蕉、蜜瓜。做5个吧。应该香蕉、蜜瓜可以换一些什么？我也忘记掉可以换什么。可以换什么？忘记了。感觉最近的记忆就像是鱼的记忆，7秒钟。7秒的记忆。7秒之后就忘记掉了。牛肉三明治拿走。辣意大利面。我是觉得它这里面的寿司饭，就是跟这个村民交易的食物都挺好看的。可以呀。来交易一波吧。村民交易。哎呀，我需要一个可可豆，妮卡回来了吗？帮我拿个可可豆。还没有。OK， 回去。可可豆。换什么东西啊？可可豆。可可豆可以换那个香蕉的一个就够了吗？我多拿几个吧。1个就够了。我想换点吃的。OK， 我来了。换了什么蜜瓜冰棍？哇，好喜欢！好喜欢，可以给你一个，换了2个。好的，冰棍好评。虽然是冬天，但是还是很想吃冰棍的。哎，让我放上去啊！我现在饿了。哦，好，差点吃掉是吗？给你一个，对，在你的后面哦。在我的后面哦。耶，蜜瓜冰棍，我一直都想要这个东西。给我可可豆。哦，可可豆给你。然后这边有一些吃的可以，意大利面什么的。我觉得你也可以换一些，我觉得它这里面的食物都长得太好看了。放着看看。哎呀，我的铜币不够了。这。空军你在家吗？有蜜瓜冰棍可以吃。我刚回来。好，我自己回去了。呵呵。来看看。传送过去。直接传送。我看看能跟他换什么？跟这个芭比换吗？不对，不是跟他，跟里面的。跟那个主厨跟还有那个都可以换啊。看看。哇，猪肉拉面。香蕉也超可爱的。猪肉拉面看起来好棒啊！牛肉面。面。那要不我们把他们所有的东西都换出来？哦，我觉得拿他们的东西放展示框里吧，哈哈。对，我们先跑一下吧。对，因为需要材料太多了。东西对，主要是跑的距离太远了，我们都把村民放在小镇太大热。那我们就换好了再回来吧。好的，好的，我们哎呀，我身上都已经花完了铜币了，花完钱了。换的那些东西，一堆美味的食物，已经放在箱子里了。哇，好多吃的呀！超级多的吃的，我们可以把它们放到哇，好多！哇，好多！我喜欢这个蜂蜜茶，长得超可爱。对啊，都好萌哎。对啊，受不了了。摆上去。哟，太矮了。冰淇淋、寿司，还有薯条。薯条。什么比较？烤羊排、汉堡，还有这个都很好啊。麻婆豆腐。麻婆豆腐。还剩2格，放满了。饭馆必点。苹果汤。饭馆必点。这样子吧。或者还要展示框吗？这里要不要放2个？哪里？太多了，这样子。其实我觉得这一面墙也可以放，就是这边吗？这个地方，就放着钟的地方，都可以换个方向。然后或者直接放在后面。放在后面吧。放这边好了，钟放这边好难受。我去做，要几个？多做一点，能做都做吧。哎，不对，我们还有多少个食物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个。9个食物，那我就好的。这边放不了9个吧？你们看看，我身上还有一个，还有个粥。OK， 这个车厢怎么会能做出来？也可以的。好的，我做了10个了。我来了。好累呀！胡萝卜他也不还给我了。什么情况？竟然不还给你！我只是试图在这个盘子里放东西。摆这后面吗？对，摆这后面随便摆吧。鸡汤。我们
们的菜式实在是太多了，应有尽有，只有你想不到。没有我们饭店做不到。对，没错。这还有橘罐头，太可爱了，受不了了。猪肉拉面、菠萝汤。烤羊排。哎呦，哎，没有了吗？没有了耶。身上还有个烤羊排。我还有2个展示框，那就这样。好。Oh my god， 饿死了！哇，要饿死了！超多东西，超多东西。让我们选一个座位坐下。好，选个座位坐下。耶！今天的视频也差不多了。东君快来。超多食物的一面墙。超多，想吃什么都有什么。好吃的一堆，超开心，超级多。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一期再见了，大家拜拜，拜拜。